八月九日，国家统计局发布七月和居民消费价格指数 CPI， 工业生产者出厂价格指数 PPI， 上月全国居民消费价格同比上涨 2.1%， 其中城市上涨 2.1%， 农村上涨 2.0%， 食品价格上涨 0.5%， 非食品价格上涨 2.4%， 消费品价格上涨 1.8%，服务价格上涨 2.5%， 一到七月平均，全国居民消费价格比去年同期上涨 2.0%， 上月全国居民消费价格环比上涨 0.3%， 其中城市上涨 0.4%， 农村上涨 0.1%， 食品价格上涨 0.1%， 非食品价格上涨 0.3%， 消费品价格上涨 0.1%，服务价格上涨 0.7%， 上月全国工业生产者出厂价格同比上涨 4.6%， 环比上涨 0.1%， 工业生产者购进价格同比上涨 5.2%， 环比上涨 0.1%， 一到七月平均，工业生产者出厂价格比去年同期上涨 4.0%， 工业生产者购进价格上涨 4.5%。官方解读数据发布后，国家统计局城市司高级统计师沈国庆对两组数据进行了解读， CPI 环比由降转升，同比涨幅略有扩大。从环比看， CPI 上涨 0.3%， 主要受非食品价格上涨影响，非食品价格上涨 0.3%， 涨幅比上月扩大 0.2 个百分点，影响 CPI 上涨约 0.28 个百分点。暑假出行高峰需求增加，飞机票、旅游和宾馆住宿价格分别上涨 14.5%、 7%、 0.9% 和 2.2%， 三项合计影响 CPI 上涨约 0.19 个百分点，是 CPI 上涨的主要原因。居住和医疗保健价格均上涨 0.2%， 合计影响 CPI 上涨约 0.07 个百分点。成品油调价影响汽油和柴油价格均上涨 0.9%， 合计影响 CPI 上涨约 0.02 个百分点。食品价格由降转升，上涨 0.1%， 影响 CPI 上涨约 0.03 个百分点。其中猪肉价格上涨 2.9%， 涨幅比上月扩大 1.8 个百分点，影响 CPI 上涨约 0.06 个百分点。部分地区天气炎热，雨水偏多，不利于蔬菜的生产和储运。鲜菜价格上涨 1.7%， 影响 CPI 上涨约 0.04 个百分点。时令瓜果大量上市，鲜果价格下降 3.7%， 影响 CPI 下降约 0.06 个百分点。其他食品价格有涨有落。从同比看， CPI 上涨 2.1%， 涨幅比上月扩大 0.2 个百分点。非食品价格上涨 2.4%， 影响 CPI 上涨约 1.96 个百分点。其中汽油和柴油价格分别上涨 22.7% 和 25.1%， 合计影响 CPI 上涨约 0.42 个百分点。医疗保健类价格上涨 4.6%， 旅游价格上涨 4.4%， 教育服务类价格上涨 2.8%，居住类价格上涨 2.4%， 上述四项合计影响 CPI 上涨约 1.16 个百分点。食品价格上涨 0.5%， 影响 CPI 上涨约 0.10 个百分点。其中鸡蛋、鲜菜、鲜果价格分别上涨 12.7%、 3.8% 和 0.4%， 三项合计影响 CPI 上涨约 0.16 个百分点。牛肉、羊肉和禽肉价格分别上涨 3.1%、 13.3% 和 6.6%， 三项合计影响 CPI 上涨约 0.14 个百分点。猪肉价格下降 9.6%， 降幅继续收窄，影响 CPI 下降约 0.24 个百分点。据测算，在七月份 2.1% 的同比涨幅中，去年价格变动的翘尾影响约为 1.4 个百分点，新涨价影响约为 0.7 个百分点。
PPI 环比、同比涨幅均有所回落。从环比看， PPI 上涨 0.1%， 涨幅比上月回落 0.2 个百分点。生产资料价格上涨 0.1%， 涨幅比上月回落 0.3 个百分点。生活资料价格上涨 0.2%， 上月未持平。在主要行业中，涨幅回落的有石油和天然气开采业，上涨 1.3%， 比上月回落 3.2 个百分点。石油、煤炭及其他燃料加工业上涨 0.9%， 回落 1.4 个百分点。黑色金属冶炼和压延加工业上涨 0.5%， 回落 0.6 个百分点。由升转降的有色金属冶炼和压延加工业下降 1.6%， 化学原料和化学制品制造业下降 0.3%， 涨幅扩大的有计算机、通信和其他电子设备制造业上涨 0.7%， 比上月扩大 0.6 个百分点。煤炭开采和洗选业上涨 0.6%， 扩大 0.3 个百分点。从同比看， PPI 上涨 4.6%， 涨幅比上月回落 0.1 个百分点。生产资料价格上涨 6.0%， 涨幅比上月回落 0.1 个百分点。生活资料价格上涨 0.6%， 涨幅比上月扩大 0.2 个百分点。在主要行业中，涨幅回落的有黑色金属冶炼和压延加工业、有色金属冶炼和压延加工业。合计影响 PPI 同比涨幅回落约 0.31 个百分点。涨幅扩大的有石油和天然气开采业，上涨 42.1%， 比上月扩大 9.4 个百分点。石油、煤炭及其他燃料加工业上涨 24.6%， 扩大 4.7 个百分点。据测算，在7月份 4.6% 的同比涨幅中，去年价格变动的翘尾影响约为 3.9 个百分点，新涨价影响约为 0.7 个百分点。机构点评顶点财经首席宏观分析师徐阳对七月数据点评称，整体来看，通胀仍旧维持温和扩张态势，难以对货币政策形成掣肘。下半年 PPI 同比可能均将进入平缓的下行阶段，而对于2018年全年通胀预期保持温和，全年 CPI 同比高点难破3，所以通胀仍不制约货币政策的判断。长江宏观赵伟对七月数据点评称，假期旅游需求带动 CPI 非食品上升，年内来看，猪肉价格、贸易摩擦等对 CPI 的影响或相对有限， CPI 通胀压力可控。五月以来，猪肉价格阶段性反弹，主要受生猪出栏量季节性下降影响，年内 PPI 拐点已现，基建投资结构性发力，对工业品需求可能弱于传统周期，可能延缓 PPI 下行节奏，但较难改变下半年 PPI 下行趋势。